但是人有点在晃。有时候其实跟他总打的，对，所以他跑去救护站，一贯没人知道。因为他跑去救护站，我们来的时候已经找不到人。是啊。对啊，这么难出来，这么挤。对啊。 你还是要来站这边才欣赏得到烟火，在那边都没办法。好溜。好，没有，不知道状况过来这边看，对不对？一定要这样讲。